是南京资讯的 PM， 我叫 Nansen。今天很高兴来到这边跟大家分享南京资讯是如何利用物联网的概念，来打造一个智慧型的产线，然后能够达到监控的目的，帮这条产线能够更有智慧化。首先，让我们来看一段影片。从刚刚的影片当中，我们看到一个产品的生产开始到结束，甚至需品到客户端所会遇到的一些流程，甚至上面会有遇到一些问题的时候，我们要如何的去警觉到这个问题即将发生，或者要排除。那在这条产线上面，我们就是利用监控的方式来帮助管理者，甚至一个产线上的操作者，能够达到一个监控的目的。来帮助他在这条产线上能够更节省一些成本，甚至时间上的一些节省，让这条产线更具有效率化。那为了要达到产线上的监控，所以我们先来谈一谈监控的目的。在荷兰有一个单人公司的一个顾问，他是专门帮助一些软体开发的厂商，还有组织、公司、团队，甚至一些专业人士，让提出一些有效的解决方案并且帮他们提高一些效率，并增加他们所要交付的一些业务的一些价值。他曾经说过的一句话，从中文的翻译就是：借我们双眼去看，我们可以获得更多的资讯。也就是说，我们借由我们的双眼去观察一些事件，从事件的一开始到结束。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过程当中有发生了一些流程，甚至有发生了什么问题，要怎么去解决问题。从这些的很多的资讯的来源当中，我们去借由收集起来，然后可以去分析出对这个事件中过程当中大大小小的事情，甚至一些问题。所以，我们监控的目的就是要去侦测问题。再借由侦测到的问题，再去解决问题，应用到产线上面，我们也就是用监控的目的来帮助这个产线能够节省一些成本，甚至能够让停机的时间减少，而增加了一些产线的一些过程，甚至能够改善它的品质，能够达到一个最优化的一个流程，甚至一个最佳的产品。接下来，让我们看一下传统产线上我们所会遇到的一些缺点，甚至一些问题。我们可以从附图当中看到，产品的生产开始到结束，到需品到客人端，都是借由人力来开始的。然后，这条产线上所有的事情一律都是由人工来介入，才可以完成。所以在这样的过程当中，难免会有一些缺失。那这些缺失呢，在生产线上可能是借由人力来做一些检查，甚至一些状况的管理都是借由人力
那另外在检查的过程当中，我们难免要去做一些记录，在这个记录的过程当中是非常没有效率的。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在记录的过程当中，难免我们会因为有一些事情的介入而终止这个记录的动作，所以难免在这个记录的过程当中是非常没有效率的。另外一个人工抄写的部分，也会导致一些错误，甚至一些遗漏的部分。那另外，在一个产线当中，我们刚刚有说到，都是借由人力来做一些检查。那在这个检查的过程当中，我们只有双眼看到这个错误发生的时候，我们才知道说，目前这个产线已经有问题了。所以，当错误发生的时候呢，而且人检查到的时候，我们才会知道说，现在发生的问题要怎么去解决它。所以在这个产线的效率上面其实是非常不足的。所以为了要解决这个产线的一些效率的问题，我们就会有了一个监控的一个市场。那这个监控的市场，我们根据美国的2家公司 Markets 及 Report and Data 这2家市场调查的分析公司里面的 report 结果可以知道，从2018年的40亿美元到2023年64亿美元，每年以年平均成长率9.8% 的速率成长。所以在这个产线的监控市场上面，其实是越来越需要这样子的一个解决方案。那针对这个解决方案，我们可以透过物联网的概念，结合大数据的分析，甚至一些 AI 的技术去做分析，然后得出的一些解决方案，帮助这条产线能够更具效率，也能够更具节省成本，然后让产线的品质都能够有非常好的一个品质。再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工业4.0的部分，我想这张图大家应该是非常的熟悉。从工业1.0，我们用机械来取代劳力；工业2.0的部分，我们进入了电气化的时代；工业3.0的部分，我们用电脑来协助人力制造，进入了一个数位化控制的时代。到了目前的工业4.0，我们就是要以智慧的制造为革命的一个重点。所以从工业1.0到工业3.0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过程当中都是需要借由人力的介入来控制产线的整个流程。但进入了工业4.0的部分，我们是应用了物联网的概念，结合一个数位化的工厂、云端的服务及通信的一个技术之间的紧密合作。在这样一个整合的制造产业当中，我们就可以改变过去一直以来的制造的思维。所以工业4.0的价值就是在于利用物联网的概念，去结合感测的技术，连接这个产线上所有的事情，包含了机械跟机械之间，还有机械跟人之间，我们可以互相沟通，甚至一些讯息的取得也能够非常的及时，然后打造这个一个充满了一个智慧化，而且非常有高度客制化的一个商业模式，然后能够可以快速制造出少量多样化的一个产品，因应这个市场的变化。接下来，让我们谈一下智慧产线上所需要具备的4个要素。第一个是 automation 自动化，第2个 remote control 远端控制，第3装置的连接跟资料的收集，第4就是一个 AI 的技术的应用。首先 automation 的部分能够帮忙我们针对这条产线所产出的产品能够达到一致化的控制，所生产出来的品质也能够非常的一致。所以大量的使用机器人或者是机器手臂来自动化生产，然后结合了一些 IT 的部分来进行一些即时的监控，来取代一些传统的人力监控，能够减少了人力的成本，并且提高它的效能，还有稳定我们产品所产出的品质。第2个 remote control 的部分，我们会借由一些感测器的部署，在这条产线上的所有设备、物料，甚至半成品跟成品当中，能够达到一个监控生产过程当中，去记录了所有的数据，加以分析，
并且能够提升一个生产的品质。那刚刚有说到感测器的部署，那也就是借由这些感测器的部署，我们将所有的机器还有人的行为，甚至产线上的各个部分，我们都做一个连结的部分，然后针对这些连结所带来的结果，我们可以做到一个资料的收集，然后再借由这些资料的收集，我们去做一些大数据的分析，再透过 AI 人工智慧机器学习，然后调整出一个最优化的产线流程。打造一条智慧型的产线所会获得的好处有以下的部分。第一个 quality control 的部分，就是要去控制它们的品质。在工业 4.0 的导入的部分，工厂的生产力是可以不断的被提高，而且可以生产出越来越多的不同的产品，所以它的效率及它的品质都可以不断的被提高。譬如说，在这个条产线上，当过去有生产的类似的这样的产品的时候，我们可以借由过去产线上所记录的一些资料，能够让它所生产出来的品质能够达到更一致。第二个部分就是目前很多的产品都是因应的应用市场的不同，所以需求少量客制化的生产，而不是在像过去一样是一个大量化的生产，然后需要大量的人力参与制造，然后大量产出。因此，我们借由这个自动化的生产，还有互联网的工厂机制里面，可以用更快的速度来生产一个少量化的一个生产的机制，来满足这个市场的所需。第三，透过一些物联网的概念，我们部署了很多的感测器，那我们可以随时的监控这条产线上所有任何的状况，甚至问题的发生，甚至当产品离开工厂之后，它目前的状况是如何，然后它在客户端，它可能也可以追踪到目前它的状况是怎么样。那我们可以针对这些问题能够及时的解决，甚至我们可以追踪到它目前的状况。第四个，在人机互动的一个安全，还有工业环境的一个作业环境的安全，也是工业4.0所需要的重视的一个价值哦。它的安全的部署呢，可能会包含了一些像灯号的警示，或者是一些发出一些声响的警戒，甚至一些产线上当碰触到某个机器的时候，它会立刻停止。那这些的动作呢，都是来帮助工作人员能够及时的做一些动作的调控，甚至在机器产线安装的感测器当中，我们可以发觉到工作中的一些可能即将面临到的一些问题，然后并且将这些资讯回传到战情中心，然后来预防一些故障的发生，使得人机工作的之间能够更有安全的保障。因此，针对这个智慧产线的部分，我们南京资讯提供了以下的一些解决的方案，包含了战情中心甚至资料的收集，我们需要借由 Edge Computer。在这条 Computer 上面，我们可以看到它有许多的 I/O， 包含了 USB、LAN port、COM port， 还有甚至一些 Display port。那另外在左下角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它有2个可以抽取的一些扩充槽。那在这个扩充槽里面，我们可以针对不同的应用市场去扩充它不同的 I/O。譬如说，当这个应用的环境里面，我们需要更多的 USB port 的时候，那我们可以去扩充它的 USB 的扩充槽。另外，有需要 CAN bus 的时候，我们可以针对 CAN bus 的这个扩充的 I/O 去加入。第三，当一些传统的 I/O， 譬如说 printer port， 甚至我们需要更多的 LAN port， 还有一些 COM port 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借由这样的扩充的方式去增加它的 I/O 数目。那刚刚有讲到，在这个智慧型的产线上面有许多的感测器的部署。那这些感测器的部署，我们要怎么去增加它的资料？我们要怎么去资料收集，甚至做到一些远端控制的部分？就是借由 Modbus Remote Module 的系列。
在这个系列当中，我们有提供了4个 I/O module。首先，第一个是 SIW109的部分，是一个 multi-function 的部分，它提供了 analog input、analog output、digital input/output 这样4种不同的 channel。第二个 SIW309的部分，我们提供了 digital input/output 的 channel。第三 SIW509的部分，我们有提供 digital input 几个 relay output 的部分，能够让使用者甚至管理者能够去做一些开关的切换。第四，我们针对了一些工业上温度量测，还有一些 analog input 的device 的连接，我们可以提供 SIW709这样子的一个 I/O module。借由这4个 module 跟 Edge Computer 做串联，我们可以，然后再接上一个感测器的连接，我们可以去针对这条产线做一个即时的监控，甚至一些资料的收集，然后以帮助未来管理者在做决策的时候能够有一个最佳的解决方案。刚刚有讲到，在一个智慧型的产线上面需要具备一个自动化的概念。那这个自动化的概念，在南京资讯也提供了一个 EtherCAT 的 Slave I/O 的 module 系列，分别有 digital input/output 甚至 analog input 的这样子的 channel 提供给大家。那这4个型号会根据它的 channel 数的不同，甚至 channel 应用的不同，而有4个不同的module。第一个 SIX208， 我们提供了 digital input 的 channel。第二个 SIX308， 我们提供有 digital input 跟 digital output 这样子的 channel 给使用者使用。第三 SIX408 的部分，我们提供了 digital output 的 channel 给使用者。针对 analog input 的部分，我们提供了 SIX608 这样的一个 I/O module。然后借由这样的 EtherCAT 的 Slave I/O module， 我们串联到 Edge Computer， 能够让这条产线能够获得一个比较 real time 的一个控制，能够而且更精准的一些控制。那借由刚刚我们所提供的一些硬体资讯，然后在这条监控的产线上面，我们部署了各式各样的 sensor， 甚至一些 device， 然后将其串联到 I/O module、Modbus 的 I/O module、EtherCAT 的 Slave I/O 的 module 系列，然后再将这些 I/O module 串联到我们的 Edge Computer， 然后借由 Edge Computer 做一些即时的运算，甚至一些分析之后，我们可以将这些结果或者是分析的结果上传到云端，甚至一些战情中心，让管理者借由这些资讯，我们能够及时的做出一些决策，甚至能够监控到这条产线上各式各样可能会发生的问题，甚至一些状况。所以这就是一个工业物联网的概念。那南京资讯借由这样的工业物联网的概念，我们提供的这样子一个解决方案给大家。那以上就是我个人的分享。那如果有任何的问题，可以借由以下的方式跟我们联络，然后我们也会针对你的问题提供解决方案。谢谢。